澎湖，现在呢则是在发布的是大雨特报当中。那我们也提醒大家，现在路上还有海上台风警报都在持续发布的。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警报单，苗栗以南还有花莲、台东跟澎湖跟金门都是在陆上台风警戒的范围之内啊。那至于海上台风警报呢，是包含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还有台湾海峡，都是在海上台风警戒的范围之内。如果是以时速来讲的话，杨柳台风它的时速还蛮快的，是以30公里的速度呢持续稳定的往西北西走。所以呢有一个好处就是这个台风它没有拖泥带水，影响到我们就是今天这一整天。明天来说的话呢，天气状况会开始稍微好转，但是还是要提醒大家，现在是杨柳台风强度最顶峰的时间。来看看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是已经来到了43公尺，7级风暴风半径呢还是有180公里。再度提醒哦，它在中心通过的时候，附近啊非常有机会出现了16级左右的破坏性强阵风，还有在浪高附近也要特别注意，尤其东半部沿海容易会出现6到7米左右浪高。我们就来看看气象署他们所预估的浪高预测。其实，在刚刚啊，也有在兰屿绿岛附近侦测到了6米左右浪高，但还是有机会哦，在这个台风逐步靠近的过程当中，东半部沿海容易会出现6到7米左右浪高。那至于台风在今天下半天过山之后呢，会逐渐的出海，到时候反而是西半部沿海要注意，容易会有3到4米左右浪高。再度提醒大家，今天千万不要去海边。而雍容刚刚有提到，如果出海之后，西半部要特别留意，所以穿过中央山脉之后会重整吗？那北部是不是风雨也会变强？我们再度提醒大家，其实今天东半部跟西半部来说的话，影响时程稍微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尤其呢是在今天上半天影响最明显的是在东半部地区，所以现在西半部朋友可能稍微是感受到，反而外面是大太阳的状态，但是也提醒大家哦，这个台风在过山之后，确实会跟嘉轩刚刚讲的一样，就是会重整。它在过山之后重整之后啊，反而会带来非常强劲的强雨带，所以你有没有看到，到了今天下午到入夜之后，反而是在嘉义以南一路到恒春半岛要注意，容易会有大雨或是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发生。那另外呢，像是在南部山区容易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所以尤其是在嘉义南朋友要特别注意。虽然说现在看起来风雨还好，但是呢，你们的风雨是集中在今天的下半天。这个台风脚步非常快，时速呢30公里，所以呢可以看到晚上到深夜之后，其实降雨状况稍微趋缓一点点。但是也提醒，到了今天深夜、明天清晨，反而是金门观众朋友要特别注意，因为呢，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会是金门强风豪雨的时候。不过气象署这次有做了总雨量预估哦，还是要再度提醒的是，东半部跟南部山区朋友，我们来看看呢，像是高雄、屏东、恒春、花莲、台东山区，总雨量预估上看到了600毫米，这也是非常惊人的雨势。再加上呢，之前这728西南气流的影响之下，很多像是在山区朋友都还没有重建完成，这一次呢，雨势还是会持续下去，所以再度提醒哦，尤其是南部山区、东半部山区，还是容易会出现坍方或是土石流发生的状况。再度提醒山区朋友要特别注意。最后，我们帮你统整一下台风影响到我们的时程，尤其呢，从今天现在开始是台风在东半部影响最明显的时候，东半部朋友要特别注意。台风中心呢，预估是在中午前后会登陆台东陆地，那接下来它脚步很快，过山之后呢，会迅速的重整，所以今天下半天呢，反而是嘉义南到恒春半岛朋友容易会出现大雨或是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那至于呢，在山区朋友要特别注意哦，亮起这红色啊、紫色色块，代表说呢，像是东半部山区、南部山区，今天都容易会有大雨或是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出现。那至于到了明天上半天来说的话呢，这样的风雨状况已经开始逐步趋缓，但是金门观众朋友要特别注意哦，今天深夜一路到明天清晨，金门呢会是风雨最大的时候，所以再度提醒大家，现在台风已经在家门口了，在清晨的6点钟，暴风圈已经碰触到花东还有恒春半岛的陆地，最快的话呢是在中午前后，它的中心就会登陆台东，到时候呢东半部会是强风豪雨的时候。等到今天中午过后啊，这个台风爬过山之后呢，会开始迅速的重整，到时候风雨热区就会是在嘉义南到恒春半岛，所以西半部朋友要特别注意，今天下半天的时候会是风雨最强劲的时候。再度提醒您，还是要严加戒备。以上是帮您掌握到的台风动态，再把时间还给嘉璇。
好，我们现在佑荣哦，接下来直接来看到就是绿岛这边了，因为这一回台风来啊，绿岛地区就首当其冲。其实从昨天中午过后呢，台东往返离岛的船班都已经停驶了。那目前在公馆渔港的最新情况，我们连线给陈瑜安告诉大家。好，主给观众持续来带你关心这个台风在绿岛一个最新状况。那可以看到，其实现在的风势雨是真的相当的强，而且往一旁看呢，其实这个汽车都已经因为这个风势的关系不断的在晃动，而且呢，往一旁看的话呢，其实这个岸边呢，这个风势跟是相当的强劲。那其实一旁呢，就是这个将军岩。那因为呢，现在的风势影响呢，你可以看到，其实现在根本看不清楚，而且呢，这个渔港啊，这个浪也是不断的吹打了上来。现在呢，这个浪高几乎都已经是开过堤防的状况，现在至少都有这个4到5米的平起，而且呢，其实可以看到原本的这边的港口，那所以没有台风的时候其实是相当的平稳，不过现在因为台风天这个雨势、风势增强的关系，现在的浪况呢其实相当的不好，而且呢是不断的涌上岸来，所以其实可以看到现在的绿岛的天气状况真的是相当的差，风势也是都是相当的强。那也提醒民众呢，一定不要这个外出。那以上是第2条最新提醒，我们交还给棚内。接下来关心的是我们台风天菜价的变化哦。那现在大家的预期心理，青葱已经飙到了250元了。连线赖颖。好，主播各位观众，我们现在又来到了台中的建国市场。那这边呢是一个非常重要中部的菜价的一个指标的市场。那我们其实大家都在台风的时候最担心的就是现在的菜价到底是多少呢？我们来带大家看一下哦。就像我们现在记者手上这一把葱，它的身价可是不凡了，它现在1斤可能已经要高达250元哦。那昨天呢，其实菜价呢，它葱1斤大概是230元左右，但是在更之前呢，它其实平常只要70块左右。那我们现在也看到。这边有消费者来这边选购蔬菜，我们来问一下，小姐，我们现在菜价你觉得怎么样？太贵了。怎么说？哦，很贵很贵。像这样以前一把它大概35块，现在80块，你看怎么买啊？所以我现在买就要精打细算一下。对啊，像我们做生意也没办法，一定要买啊。那你会不会想说挑一些比较便宜的青菜？你有找到吗？找不到，再怎么便宜也是一样贵。真的？对。因这边菜较俗的，较会贵哦，没有，现在都没有，都很贵。啊，红菜要来，你会烦恼哦，讲菜愈来愈贵哦，会担心。所以买袂对对不？对哦。好 ，OK， 好，其实现在问我到底现在为什么菜价会这么贵呢？其实我们把时间轴往回推哦，从7月的丹纳斯台风开始呢，到一直后续的西南气流豪雨的影响，是重创了中南部的蔬菜产地。那菜呢不是长不出来，就是长不好，因此在供需失衡的情况下，这个菜价当然是一直的在上升。那到现在又有台风来，预期心理的影响，其实又在把菜价往上推了一点哦。那其实不止这个青葱的价格是非常的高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像是青江菜、空心菜等等的价格都有在往上推了一点点。那其实我们老板娘这个摊贩老板娘也有推荐我们消费者可以选择什么比较便宜的替代品呢？我们可以看到可以购买这些洋葱啊、地瓜、马铃薯，甚至是红萝卜等等，都是稍微受到影响比较小的一些蔬菜可以来选择。那我们现在这个菜价到底要多久才可以回稳呢？其实摊贩们是预估大概要再等2个星期左右才可以回稳，那是要端看这个台风对产地有没有带来多大的影响。如果灾害非常大的话，那不好意思，我们真的要继续再来忍耐下去，共体时间的来下去了。好，那以上就是我们现场在建国市场的菜价情形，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了，另外来看到兰屿这边的海边也掀起了大浪，有民众目测到海边已经掀起了5米的浪高了。那气象署这边也有观测到兰屿已经出现了14级的强阵风，居民也已经陆续收到了国家警报。我能看到有民众拍下，这个是在兰屿的海边，已经掀起了非常大的巨浪哦。目测这个浪高是直接超过了5米以上，而且还伴随非常强劲的风势，让这个居民呢，很多人都是直接收到了国家警报。先来看当时画面，还有人骑摩托车，好厉害哈、哦！现在的雨下好大哈、哦，可以看一下山边。
更可怕的是，浪已经超过5米了。受到这个中度台风杨柳的影响哦，暴风圈已经来到了东部海域。气象署也是针对兰屿绿岛来发布台风强风告警。那么根据观测，一直到早上7点多，已经刮起了14级的阵风，而且兰屿当日累积雨量已经有110毫米。预计呢，整个风雨的状况要一路持续到上午的9点半，也因此要提醒兰屿的居民哦，要保持安全，尽速回到坚固的